嗨，我们今天来到金山老街，然后因为我每个礼拜都会来金山上课，所以呢，今天刚好下午就上课，所以就找秀太一起来吃饱金山。然后我们第一家当然是鹅肉啦，因为我想要先补充一点蛋白质。先看一下它的价目，大部分都是200块，然后150，然后它的面啊，一份40，2份80，就看这样几份就是多少钱这样子。对，然后它面其实蛮好吃的，但是我只想要先吃鸭肉，因为我觉得它鸭肉算蛮划算的。然后就看你要什么菜，在那边端就可以了。好，我们看一下它的东西的价位啊，这些东西是这样啦、啊。然后我们现在要吃一只1/4的鸭，220。看一下，现在在剁、哦。好，这一盘，对，内用就直接端走就好了，然后我们拿去吃。然后它就是位置啊都不一样，就是它在那边吃，或是它还有别的地方。那我们通常这边今天平日所以不会太多人，我们就去这边吃就好了。随时都一堆人这样子，然后大家要点一桌。那基本上有写号码就是他们的店啦。然后我们今天来到5号这边，好，门口就有位置啦，我们来吃吃看啦。好，我来拍一下我们的鸭肉，我觉得鸭肉是很划算的啦。然后这是1/4的，所以这一只220到250，它上面有写、嗯。那等一下我们再看它会多少钱。好，好了，我们要开吃啦。现在看一下这个，我是选的比较肥的皮，但是它这个骨头比较多一点。这一份我们应该要挑一下，在那边等一下，它剁那种比较多肉的地方。好，来开吃吧。好，我们已经开始吃啦。然后它这个酱汁啊，它是原本的这个酱汁，有一点酒香，对不对？对。然后它这个鸭肉啊，蛮肥的，它那个皮蛮肥的，感觉蛮大只。对，但是其实不太好咬，稍微有一点太韧性了。对，那个皮的部分，那肉的话算是嫩的。OK，其实好吃的、啊，但是如果我们可以选的话，我会喜欢吃花莲的那个加米饭那个鸭肉、哦，然后还是二堂头那个也都还不错这样子，嗯、因为比较不用排啊，这个、欸、这也不用排啊，这个其实蛮快的。可是以在北部来说，就是我们比较近的地方，这个已经算是很有水准。对对对对对，其实也好吃这样子。然后它这一份也不贵，这样子200多，我觉得是合理的。嗯、对，蛮大盘的。对啊，我建议、欸、如果大家不知道吃什么，也是也来尝试一下看看。我想应该大家都吃过很多次了。这个如果来金山老街，应该是都是直冲这个而来吧？对对对对对对 对, 對、啊。这个我每次以前吃过很多次，只是后来就是有一种太常来这边就会、欸、直接跳过它。这样子啊，它其实不沾什么东西，不沾直接沾那个酱汁就。已经很够了、嗯，对啊。那如果说你想要再重口味一点，就加这个，它还算是一点点辣的那种酱油膏，但是不是很咸的啦，对对对对，就是、所以可以试试看。对，好了，我们吃的差不多了、啊，然后如果你来只想要吃一家的话，你就来点一个鸭肉，然后点一些炒面，然后再点一些菜，然后如果饮料的话，后面都会有冰箱都可以拿。我觉得人均差不多200块多，200多一点就可以吃的还不错，蛮好的。就是要多人一起来，人越多就吃起来越爽这样子。嗯、好，我们吃下一家吧。嗯，我们刚刚吃那一盘啊是220，对不对？嗯嗯，我们来吃下一家。好，我们第二家来吃这个番薯饼。我每次来这边，我觉得还蛮喜欢吃这间的，煎的很香。好，它已经煎好了。这间番薯饼就在广安宫切鸭肉的对面而已。好了，我们现在开始吃啦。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刚刚买的那个番薯饼啊，因为它这个饼啊，就是用很多，而且用很多那个番薯弄的啦。然后这边来自金山最有名的就是地瓜嘛，所以我之前吃这一家我觉得还不错吃。对啊，很香，很好吃啊，一个25块，当个小点来吃不错。对啊，这间蛮特别的，对不对？甜是那种很自然的甜，不是？对对对对对，不是还有加添加什么东西的？对啊，嗯。秀太啊，因为他你第一次吃嘛，对不对？对。他原本以为是那种很像有点像马吉那种口感，像桂那种口感，不是？他就是很多的地瓜，然后去慢慢把它，就是地瓜成分很高这样子，对对对，所以你会吃到扎实的地瓜。没有什么很多的那种粉，可是吃起来就满满的地瓜的味道。然后稍微煎一下这样。对对对，然后煎的香香酥香酥的这样子，所以我有时候来我都会吃一份这样子。嗯嗯，不错不错。好了，我们第三家要来吃这个柳妈妈饭面馆，那很多人都会去吃那个什么什么大螃蟹，那个金山大螃蟹。哎，你连金山大螃蟹也没吃过，对不对？对啊。这边就是有名，就是有那种小卷啊，然后海鲜粥啊，海鲜饭什么的。那
很多人都会去那个老街里面吃，然后就是比较叛逆，不想想要吃这一间这样子。他也蛮多人推荐的，当地人也是蛮多人吃这一间的，但还有别间，然后我就找这一间来吃，因为我上次来吃没堵到。我们进去吃吧。好。好了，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菜单啊，它有这些东西，稍微有点涨价，跟我上次来已经涨价，过个年有涨价。然后它就是有这些炒面啊，然后就是海鲜的炒面，然后或者是粥，那也有豪华的粥，那基本上涨价了。你们看一下，就是有这些东西。好了，我们的海鲜粥来了，我们点的是综合海鲜粥。稍微捞一下里面有什么料啊，哇，虾子啊什么的，这一碗超级大碗的，哇，这个是蛤蟆，然后小卷，然后他有看到鹅啊，对，然后芹菜什么的，这些看起来就超好吃的。另外我们还点了一个牛蒡甜不辣，牛蒡甜不辣炸的不会很油，而且看起来酥脆酥脆的，很好吃的样子，上面还撒了一些粉。我们来吃吃看好了。好了，我们开始在吃啊，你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一碗多大碗，好，比那种大碗的拉面还要大，对不对？对，这个比秋太两个脸还大吧，差不多是。这碗超大的，你用手来比一下，比例尺，比例尺。1、2、3，差不多四个，四到五个左右，应该四个手掌，嗯，很大很大碗，而且这个汤看起来有一点那种很骨汤的感觉。没有吧，应该是那个就是白白的样子。对，应该是很海鲜这样子。对，其实我知道它这个汤啊，它这个汤是用甘蔗熬的。哦，因为我看人家有讲这样子，就是说它是特别用甘蔗去熬的，所以它汤特别鲜甜这样子。哎，而且说真的，这个价钱，然后满满一碗都是料，然后海鲜看起来超新鲜的，其实很便宜耶。其实我几个礼拜前才经过这边买到吃，因为我每次六点来吃的时候，它就已经在扫地了，就在关门，然后。它原本120，它已经涨价了，所以140其实还是很 OK 的。对啊，原本是120，120也太夸张了吧。没错，我让他看，那你这么大块，有涨价这样子。对啊，对啊，很嗨耶。对啊。我们现在吃这个，因为秋太比较怕烫，我们先让他吃这个甜不辣，这个甜不辣赞。大块。对，而且它很酥脆，而且不反油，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对对，这个我喜欢，而且它里面牛蒡那个丝啊，就是。吃得到它那个含量很高啦，对对对对对，所以你就一直吃得到那个牛蒡的感觉，嗯，这个还蛮好吃的，我觉得蛮必点的，而且它撒的粉也很香，那不够的话你可以自己再加那个胡椒粉。现在看秋太在捞这个，你捞你的，你捞你的，我照我的。哇，这鹅啊好肥哦，看起来就很好吃。那鹅啊还蛮多的。哦，如果你想要口味重一点啊，有胡椒味的话，就可以自己加，我觉得不错。我刚刚在想说少了一味。对，其实加胡椒粉会更香，然后它这个原本就很甜的，我觉得这个汤很好吃，对不对？就甜味很够这样子。嗯，哦，加胡椒粉更赞。如果能够再加多加一点那个芹菜还是什么香菜的话，那更赞。嗯。好，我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新鲜的话，这个光泽多漂亮，然后旁边的颜色这样子红红粉粉的这样子，非常新鲜的那个小卷，它这里料都非常的新鲜，你看这虾子的颜色，橘橘的这样子，我把它咬，秋太把它咬开看一下，非常好咬的，有虾头是甜的，对啊，嗯嗯。然后你看它那个虾跟虾壳跟肉之间是没有空隙的，对啊对啊，表示它真的是很新鲜。对啊，我觉得刚刚那个小卷新鲜到爆炸。嗯，你吃一个它的小卷，爆甜的，超甜、超新鲜、超 Q 的。嗯，对，很好吃，对不对？超级超级甜的。偷偷拍一下人家的那个炒面，超大一盆的，哦，不要拍到人家的脸，很大一盆，对不对？真的。跟好像拿一个盆子来装，我突然觉得好险我们没点，因为后面酱都吃不下了，真的超大。可是如果只来吃这家点炒面就对了，点炒面，而且你看哦，有人就是虾子也是单点虾子、胡椒虾这样，哦，就撒胡椒粉，然后这样吃超爽的。这一碗也超大一碗，这一定要两个人吃了。对，没错。一般食量的话，应该是吃不完这一碗。吃一碗应该就超饱超饱。真的真的真的。嗯，
它有些东西会是季节限定的，你可以看黑板上啊的墙壁上有没有什么是私房菜或什么都可以点。看一下店面，其实还蛮舒适、蛮宽敞的。好啦，接下来我就是查到这间看起来蛮好吃的，凭一种直觉来吃吃看，芋头炸买一个小袋来吃吃看。西瓜巷，就叫做正港西瓜巷芋头炸。形状很特别，像小香肠。对啊，对啊，说它已经开始在吃了，而且热热的上来很好吃。对，它现炸的哦。对啊，还不错，还不错。有经过的时候，我觉得，想少吃一点甜品的话，可以吃一下。可以耶，还不错，还不错，算很好吃的。它还蛮天然芋头甜的，不会加很多糖。这边的那种什么地瓜饼啊、芋头饼啊，都很天然，对不对？对，因为本身原料就好啊。对啊，因为有一些会弄一些 QQ， 但我也喜欢吃 QQ 的那一种。不是，重点是不要加很多糖。对对对对对对。过甜的感觉不是那么舒服。对，它不会，它不会过甜。嗯，而且他做小口小口，不没那么烫的话，一口吃一口吃还蛮开心的。讲真的，我们说不出来有多特别的地方，可是吃真的觉得很好吃，对不对？就是他的芋头也是那种有点黏黏的那一种，对对对对对，真的是会很开心，因为也不是很甜，就是舒服啊，就是、服对，吃起来很舒服，它不会有那种吃到有的没的东西。它的皮是蛮薄的，然后芋头里面的芋头馅很实，对对对对，说。怎么说？就是舒服，我真的没有别的形容。对对对对，就是你经过会想买，经过就会想买那一种。它这一袋是50块啊，里面大概有10颗啊，所以差不多就是一颗5块。嗯哼，但应该是没办法一颗一颗买，就是你要嘛就是一袋50，不然就是一盒100的这样子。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剖面图，咬的有点扁了，不过没关系，它这个真的是可以端上那种桌的那一种，对不对？就是你去点菜，然后。可以专门点的那一种，甚至我觉得比很多那种夜市里面很有名的卖那种就是一个芋头酥还芋头丸，然后里面有放蛋黄、肉松什么的那种的芋头都还要好吃。对 对， 對，他如果还可以做什么蛋黄的那一种的话，哇，一定就是更棒。真的，这一间好喜欢，这间越吃越喜欢。这间店看起来太有趣了，叫做盈盈美袋子，难怪老板不在家。你怎么这样子啊？好啦，接下来这一家就是我找了很久，然后我是拉开地图去乱找的，然后看起来就很想吃，但是我从来没有吃到过，因为我都是礼拜三来金山的，那今天礼拜五终于可以试试看这样。好，我从来没进去过。这间是无菜单的，然后看评分也不错，然后少少的评论，不过有一种感觉就是蛮厉害的。好了，我们吃这一间啊，然后它的菜单就是，如果你想要汤的话呢，你就在这边看你想要喝哪一种汤，这样子啊，要菜也可以。好，它基本上就是像这样的鲜鱼的价格。它以前是五菜单一套餐，它现在可能比较麻烦。老板蛮有个性，他就是五礼拜六，对对对，因为这种东西是，没有这样天天就管你想要有就有。如果你要吃鱼的话，还要看天气，要看有没有鱼。对对对对对。啊，我们刚刚想说，先来点个鱼，因为我好奇很久的时候就来点看。那我们今天点的这个鱼，跟他借来拍一下这个。啊，老板其实还蛮亲切的。对，很好玩，老板很好玩。蓝猪齿鱼，我们等一下吃吃看。都叫十老九老。对对对对。那，我们跟老板说，因为我们刚才前面吃了蛮多东西，想说吃一份看看这样，老板也是很 OK 啊，说那你要点个鱼也可，对，都 OK 这样子。大家不要学我们啦，要来高官，对对对对，好不好？很随和这样。然后这个麦茶热热的，很好喝，好喝。嗯，对啊。就是一间很有那种人情味的小店，这样子，对，就很有一点日式感哎，就很像那种在你家旁边的小店，你下班就会来报道的那一种。对，我先把它缩小，没看到，你看，就是一个小店啊，到对面要用另外一个门才能进去，然后不要排到你家别人的。它这边呢，可以选香煎啊、酱烧、盐烤、清蒸。那我们刚刚是写我喜欢吃煎的啦，我就写香煎，对。而且蛮特别，它是有那个生鱼片，然后问老板有什么生鱼片，有时候我们今天已经吃得蛮饱的，要不然我们等一下吃吃看怎么样，然后如果觉得还饿的话，我们过来点个生鱼片等等，看看状况。这边有放老板他的去外面海钓啊找朋友的那个照片，这样子蛮好玩的。他老板说他是自己
就是享受一下自己的人生这样子，然后喜欢这样子啊。船是朋友的，不过他们去钓一钓之后回来就很开心啊，拍一些照片这样子。好了，我们的石老来啦。老板煎鱼的功力真的是非常的好哦，这样一点破损都没有，真的是很棒很棒，赶快来吃好了。我们来吃吃看啊。16号，煎的真的很好，对不对？对，超美的。对啊，对啊。你先吃吃看。稍微吃一点。嗯，很细耶。对啊。来示范怎么样子？有没有弄鱼会比较好？中山高速公路。从中山高速公路降下去。第一高哈。嗯。这个是横向的。哦。北二高。学到了，学到了。那个是现在叫宜兰。通道依然，其实这样子就一块了。哦，这样子分是因为这个没有刺的会在这一段，肚子这边有刺。哦，所以你再用筷子这样子再拨一些，一块鱼肉就起来了。大部分鱼都是这样吃吗？好厉害，尤其九号的厚度。哦，对，好，谢谢，谢谢。其他你等一下就这一段，哦，那这样就方便多了。现在注意就是。腹部就是我们的肋排，它有一排鱼刺是保护那肚子哦，所以这一排的刺这么长没关系，也没有细刺，很好挑。好，这个汤匙就是这样用。哦，要掉到半池你再拨一拨。了解。真的，因为如果像我这样弄，等一下整个条都狗累了呀。对，还是会掉，但是最后你可以用这个方式挖出来。哦。赞哦，还学到了怎么样吃鱼的方法。你看老板切的这么美。对啊。他这边呢，就是他说这边腹部啊，吼会比较多刺。比如说我们这样一剥下来，其实我觉得还蛮好挑的，而且这鱼都超细的。对。对啊，就是吃下去这样子细细，然后但是又不会散掉，这样子很香，很好吃，然后它煎的很香。就是东西好，功力又好。真的真的，我觉得懂吃鱼的人的话，来这边会超开心的，真的真的。嗯，棒。好啦，这间我一直每次经过我都很想要吃，我之前也问过你，然后你刚好都吃饱了，终于可以吃吃看了。对，而且好像很多人都说还不错吃，厉害哦，试试看啊。好，乳酪蛋糕看起来好好吃哦。等待的同时来讲一下我们刚刚那间店，那间店我觉得很赞，它煎鱼的功夫非常非常好。其实我之前很久一两年前我就看过，可是我每次都没有堵到这间店。它终于有礼拜五来，然后又不用带小孩，对，然后很好吃，而且它进去就很像我们那个深夜食堂。对，就后来老板说他就是喜欢这种气氛，所以他就也是经营成像这样子。然后没想到真的就气氛就做起来了。对啊，那个店名我会先剪掉，因为老板说啊不要爆，因为。他喜欢现在这样子平衡的状态，就是他喜欢做熟客，对对对对。有一些怎么讲呢？因为陌生的客人、陌生的状况，他竟然要应付比较多的事情。那熟客的话，他其实平常像一点点生意量，他其实就很够了。对对对，啊、因为我们今天真的吃蛮多了，你看影片就知道我们吃蛮多、啊。我想说吃个鱼，鱼就可以吃到很好吃的这样子。对啊，如果大家自己真的很想去的话，你自己找就好了，好不好？你看那个位置，你就自然知道。OK。冰淇淋终于来啦！看看，哇，很奇花，对不对？其实我也是很喜欢奇花的东西的人。杯子80块。等一下，我要先拍一张照。这么奇花的东西，一定要拍张照。对，这个我觉得它让我最吸引我的原因，就是因为它是用地瓜做的那种冰淇淋，我没有吃过，所以想吃它，而且它弄得还蛮漂亮。这样，我们请我们的秀太先来吃吃看啦、啊。好绵密哦，它外面哦，它外面是那个地瓜的泥啊，里面是冰淇淋这样子，嗯，好吃吧？好吃，很好吃。之前问你要不要吃，还不吃？我怎么知道？它常常这样，嗯，哦，哎，好绵哦，超绵的，真的，很好地瓜哦。你如果很喜欢吃地瓜味道的话，这很赞哎。里面有一点吃不出来是什么，因为地瓜的味道太浓厚了。等一下慢慢吃下去，我吃出来了再跟你们说。这家冰淇淋的状态是有一点粘性的、哦，很黏很黏，很像那个土耳其冰淇淋的黏度。对对对，不是那种很水，而且我们那拍照拍半天，然后现在要吃半天的，它还没有那种融化的样子，对，所以还蛮方便的。嗯，带小朋友还算是方便可以吃的，而且你看它这个还是一个小铲子，
对、啊，就是一个对啊，不是汤匙，是铲子的样子，很可爱，还附了那个很像那个脆皮酥的东西。我们稍微讲一下价格，这80块的我刚刚有讲过，不贵，对，有这个价值，真的。没错，虽然我刚从清迈那种觉得消费真的是很低的地方，爽爽花的地方回来，还是觉得 OK。这一只很 OK， 真的，而且还蛮大只的，很大只啊。对啊，哇，这个赞，这个赞，不愧是名店。贝雷营养，而且这个好吃，所以我先留个5颗星这样子。你试试看这个，他送的这个不是冰淇淋，就是也是类似这个泥这样子。好吃看。对。嗯，什么口味啊？有点像草莓呢、欸。莓果，樱莓果，你看到有没有？哦。我看到人家那边就已经告诉你是樱莓果了有。对，可是我觉得其实精华是上面的这一坨，并不是里面的冰淇淋。虽然说里面的冰淇淋也非常好吃，但是。里面冰淇淋就比较像是香草啊，还是牛奶，我吃不出来，因为太冰了，所以对对对对对、哦、那个味觉上有一点点、比较这个没有那么敏锐这样子。它就是外面这些这种颜色的这种很好吃，这样子、好吃啦，其实好吃。对对对对对。它变成一只好了。对，这样子。这个好吃，这个好吃，就经过想要吃个甜点，不错。这样不错，这样不错。真的真的。OK。间店叫做金山红啦，每次经过远远看他招牌都以为在卖红茶的，对，他结果人家卖冰淇淋，卖那个 cheese 蛋糕的，这蛮合理齁，来一杯金山红，对啊，我一杯金山红嘛，啊，结果还来一杯冰淇淋来，嗯、好，我们去下一家吧。好，真的，他那个脆梨酥不是真的一般的脆梨酥，他那个巧克力味好浓哦，然后这个。平平脆的，我觉得也是煎饼等级的哦。嗯、好啦，正所谓女生有好几个胃，只有一个胃留给咸的，其他都是甜食，所以又吃甜食了。然后这间是我看起来还不错，然后想说找给我们秀太来休息一下，然后等我，因为我等一下要去上课，然后上完课我们再去阿文。就是我之前也好奇很久，想说来吃吃看这样子。对啊，是甜点类的，看起来不错。那其实金山有非常多那种类似老宅的那一种，啊，这个应该也算是这样子。这个很好拍，也很好打卡。你看，随随便便这就是一个打卡点。对对对对对 对, 對。然后店门口也很棒。对，陆续会再介绍很多。如果大家喜欢金山这个主题的话，很多这种老宅的，嗯，门口卖一些小点之类的，可以买回家。谢谢。这里面布置的还蛮温馨的，蛮不错的，很文艺的感觉。嗯，然后我们刚刚点了，就是因为我们他们这边那个地瓜都是用号码，哎，就是66号，我们刚刚也是66嘛，对。那我们想，我们等一下点一个这个紫薯的，就是他刚刚讲76还是70几号的。然后他这边就是你单点一项60，他两项就100，其实还可以。然后这个很特别，就是他的饮料啊都是做这种包装的，对对对对，所以他是把豆花啊、什么果冻之类的都是用一种。就是手摇杯用吸管吸的那种感觉，对对对对，还蛮特别的。它里面哎、欸，还蛮不错的，蛮适合来打卡，然后坐一下、然后休息一下这样子。这我特地帮我们秀太找的，你看一下有些东西。因为我们秀太喜欢这种的老宅里面的这种，你看我多了解他。好啦，再来拍一下这边的环境给大家看一下哦、喔。天哪，就在这个老街要转进来，然后里面这边有个温泉的金山温泉浴的半路上这样子，然后旁边那间店也蛮厉害的，以后再有机会要拍给大家看。我们进去哦、喔，来吃东西。那我们的东西来啦，我们看一下。哎，先喝喝看，你现在先喝哪个？这个是什么？哦，青梅。九洞这么酷，嗯，好，那先喝这个好了。好，那你们怎么吃 punch 要打，然后爆。哦，这是应该是一整块都是洞。对啊，对啊，蛮特别的哦。很久哎、欸，很久，嗯，还真的有久吗？九洞应该是哦。不知道，但我觉得那种。酗酒的人喝会蛮开心的。对对对对对，不是酗酒啊，嗜酒。嗯，还蛮好喝的，然后真的有一点点酒的香气这样子，它、不是那种
不是什么米酒那种酒啦，就是美酒、啊，美酒的味道，对、啊、对对对对，嗯嗯，蛮好玩的，只是这个洞又不太好吸而已。对，但是离开嘴巴之后又没有真的那种灼热感啊，所以应该不是真的酒精成分，就算有只有一点点啦、啊。而且它的成分啊还蛮单纯的、嗯，就是你看这边地瓜酒，然后有地瓜酒这种东西。然后青梅啊、冰糖，然后就洋菜了，所以它把它变成都是洋菜的关系。哦，对，还不错，还蛮单纯的。那刚刚那个店员啊，他说这上面啊要先捏一捏才可以啊，不然都会吸不上来，所以你要稍微捏一下。哦，这下面真的是整块的豆花。对啊，而且上面这个泥你要把它弄散，不然都会整坨卡在那边。哎、欸，这个好玩，而且这个就是带着走很方便哎、欸。对啊，对啊，对啊，这样就不用一定要坐着吃，而且蛮有意思的。对 对, 对，我相信应该没有什么人拍过这个店，对不对？是蛮有创意的。对啊，对啊，这个概念我喜欢，因为常常带小朋友吃什么甜品，他们都弄得整身。可是如果这个的话，就直接嘴巴放进去，挤就挤在嘴巴里。对啊，然后你把它盖起来之后，还可以放在包包里面，对对对，不用手一直拿着。很棒。对，如果你喝饮料的话，每一次都要那边拿在手上很烦、啊。或者是帮忙买回家的人，对对对对对对，不用在那边什么盖子打翻。对，像我买回家，我就可以吸个两口，然后先都吃下。太烂了。就是我每一个大家的，我都给他吸两口，不会被发现的。每一瓶。好了，够了啦，它会太稀巴烂了。我来喝喝看，喝喝看。它这个口感很特别，它其实不是豆花，它是豆浆冻。豆浆冻。对，你看一下它的那个，对，不到浆。哦，好，对到对到。它的那个成分啊，就是水啊，然后黄豆啊，就是这是豆浆的那个成分、嗯，然后一样就是糖这样，它这边就是糖。然后最后是洋菜，所以它是把它做成冻这样子、嗯、啊，其实蛮好吃的，很像吃豆浆冻。然后因为它上面有一点点红豆，所以、嗯、不是红豆，紫薯啦，所以吃起来就是有那个味道，蛮香。是没有吃过的东西，可是蛮好吃的。它的豆浆很浓，对对对对对对，所以做成冻其实也是非常的好吃。对对对对对 对, 對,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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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對。而且很少有这种店啊，然后会告诉你啊，他做东西的成分是什么？嗯、对，不是说啊，你去买一碗豆花，还写说啊，我这边你们加什么石膏啊，什么之类的，没有给你写说不要问就不错了。对对对对对，还不错，还不错。而且现在很安静，只有我们两个，还蛮开心的。平日来应该很开心，环境不错。好、啊，因为我等一下要上课，所以等一下就秋太在那边休息一下，这样子，然后处理一下小公事，这样子。嗯。然后我就去上课，然后我们今天就先到这边了。然后这一间店我觉得蛮好玩的，这边蛮多奇奇怪怪的店，对不对？嗯、只是很多人都不知道这样。那像我们刚刚去的那个食堂啊，那也不是，我猜应该也没有人知道。但我那个不会讲是什么，就对对，因为老板已经交代说不要讲出去了。他说哎、他知道有人了，然后我们刚好有缘经过啊，没有了，我早就知道。然后特地他只过路客这样子，然后跟熟客这样子，不预约哦。对，然后我们今天吃的每一家，我觉得都还蛮开心的。嗯，对对对，都还蛮喜欢的。好了，我们今天就先到这边啦，大家拜拜。